朋友们好，今天我要给你们讲一个故事，一个关于在中国官场不长眼的恐怖故事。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在当下的中共体制内，一个副部级高官，如果他不瞎搞，按规矩办事，甚至一门心思想着替国家护住一块大肥肉，他会不会倒？答案是会，而且倒得比谁都快，比谁都惨。前提是他心心念念维护的国家利益，不小心挡了当今中南海天下第一家族的私家财路。今天这个故事的两位主角原本活在两条绝对平行的宇宙里，一个是中共铁路局局长费东斌，这是一位在中国铁路系统这台庞大的机器里咬着牙低着头硬生生熬了整整30年的技术官僚。另一个是一个来自广东普宁的神秘富豪张俊，这个人控制着超过6000亿人民币资产的超级保险帝国。中国的财经记者们拿着放大镜研究了他整整10年，至今没有一个人能明明白白地说清楚这个普宁仔的100亿启动资金到底是从哪个石头缝里蹦出来的。这两个人，一个在北京长安街的部委大楼里批阅文件，一个在深圳福田的摩天大楼里品着功夫茶，互不相识，互不打扰。直到有一天，张俊带着62亿真金白银奉命杀入新疆的戈壁滩，替他背后那个不能提名字的主子，当今皇上的亲弟弟习远平，圈起了一条日进斗金的运煤铁路。而远在北京的铁路局长费东斌看着这条铁路卡着国铁的脖子，占着国家的便宜，大手一挥，拍板做了一个决定，老子要动用国家力量，修一条平行的国有铁路跟你们竞争，把调度权抢回来。这一下算是彻底捅破了天。咱们把时间的指针精确地拨到2025年6月5日，那天上午，北京费东斌正西装革履满面春风地接见蒙古国铁路局局长，现场闪光灯咔嚓作响，费局长的笑容一如既往的得体自信，带着大国部级官员特有的矜持，没有人能从他那张从容的脸上看出来，这是他这辈子最后一次在公众面前露面。同一时间，深圳替习家代持股份的张俊依然安稳地坐在老板椅上，喝着极品大红袍。他的62亿刚刚落袋，皇权的王旗已经插在了戈壁滩上。7天后，2025年6月12日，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网站冷冰冰地弹出一条通报，国家铁路局局长费东斌涉嫌严重违纪违法，正接受审查调查。从接见外宾到轰然倒塌，仅仅7天，一座副部级的大厦被碾得连渣都不剩。费东斌大概到死都没完全想通，自己明明是在替国家护盘，怎么就突然成了阶下囚？他根本不知道自己那双穿了30年国企皮鞋的脚踩中的不是什么地方民营企业，而是一台专属于最高权力家族的绞肉机。这究竟是怎么回事？那个隐身10年的普宁仔又是如何一步步成为习家白手套的？今天江峰就带着大家顺着时间的脉络，把这个中国顶级政商圈的黑箱给您彻底拆解开来。要看懂费东斌是怎么倒的，咱们必须先搞清楚杀死他的这把刀，也就是张俊，到底是什么来头。1985年，广东普宁，一个名叫张仲俊的年轻小伙子背着帆布包挤上了开往深圳的绿皮火车。那时候的深圳就是个大工地，张仲俊到的第一站是一家叫粤宝永发的电子代工厂，流水线上组装收音机、录音机，这是他在深圳的最早落脚点。为了转运，他把名字里带着土气的仲字去掉，改名张俊。1996年，眼看深圳地价冒头，张俊转型做房地产。他在当时还是乡下的深圳龙岗区开发了几个楼盘，新亚洲花园、新亚洲广场。这几个盘地段偏，设计土，深圳地产圈的大佬们私下评价，如果万科是超一流，张俊的盘顶多算5流，上不了台面。2003年，他在华强北开了一家电子商城，做起了二房东收租。
好，咱们来给这位五流地产商算算账。从1985年到2006年，张俊在深圳折腾了21年，他账面上能攒下多少家底儿？中国最顶尖的财经杂志《新财富》曾做过极其严谨的沙盘推演，他早年那几个楼盘满打满算销售总收入约39亿，扣除成本和税，落进口袋的最多10亿。华强北电子商城10年的租金最乐观估计25亿，两项加起来，张俊在2006年的个人极限身家撑死了不会超过40亿人民币。可是朋友们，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从2006年开始，这个账面上最多只有40亿的五流地产商突然像被财神爷附体，做了一件让整个中国资本市场目瞪口呆的大事。他开始以蛇吞象的方式，把生命人寿这家日后总资产超1000亿的保险巨头一口一口吞进肚子里。他的手法堪称空手套白狼的教科书，先买下一小部分股权挤进董事会，然后推动公司内部增资，接着把刚到手的股权质押给银行，换出巨额贷款，拿着贷款再去认购新股份，再质押，再认购。就靠着这个手法，张俊循环往复操作了整整9轮，硬生生把生命人寿的注册资本从10几个亿吹到了107亿。在这9轮惊心动魄的操作下来，张俊为了拿到绝对控股权，砸进去的真金白银高达110亿人民币。最核心的问题来了，一个身家极限只有40亿的人，哪来的110亿去吞下这头保险巨兽？中间那整整70亿的巨大资金缺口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吗？新财富的记者们熬了1年查账，最后无奈地写下5个字：这是一个巨大的谜。江峰跟您说句实话，在中国这片神奇的土壤上，无缘无故的天上绝对掉不下来70亿。如果掉下来了，那只说明一件事，这笔钱根本不是他的，他只是一只白手套，而他的背后站着一个大到让人不敢直视的人。吞下生命人寿后，张俊成了资本市场上呼风唤雨的野蛮人，但出来混总是要还的。2016年2月5日，农历腊月27，快过年了。张俊在深圳豪宅里被有关部门直接带走协助调查。官方放出的风声是张俊涉嫌广东省副省长刘志庚的贪腐案。刘志庚曾在张俊发家的龙岗区做过10年一把手，一个贪官，一个地产商，权钱交易，听起来非常合理。2018年，刘志庚因为受贿近1亿，被判刑13年，主犯都怕了。那作为重要关系人被带走的张俊呢，消失了，没有逮捕令，没有起诉书，没有官方通报，一个控制着1000亿资产的超级富豪，就这样活不见人，死不见尸的消失了整整6年半。朋友们，在中国，卷入副省级贪腐案的老板审查绝对不会超过1-2年，能拖上6年半只有一个原因，这个案子背后有2股极其庞大的政治力量在角力，其中一股力量在死死地护着他，用拖字诀把他藏在安全屋里，等待时机。这个时机在6年半后无比精准地到来了。2022年11月，张俊突然悄无声息地回到了深圳的办公室。大家注意这个时间点，把日历往前翻1个月。2022年10月发生了什么？中共20大闭幕，习打破历史惯例，开启第3任期，习家军全面接管政治局，所有政治对手被彻底清零，权力前所未有的集中。20大刚闭幕，张俊就现身了。紧接着12月，深圳工商信息变更，富德集团的法定代表人正式改回了张俊本人。这绝不是巧合，这说明他背后的那股力量在过去这几年里一直忙着巩固最高权力，直到2022年10月，大局已定，天下归心，那张早在2016年就备好的免死金牌才终于盖上大印，正式生效。为什么这股力量要死保张俊？这就必须提到深圳这座城市在习家族政治版图里至高无上的地位。当年习仲勋主政广东，
一手推动了深圳特区的建立。广东老干部心里都清楚，习老爷子才是真正的特区之母。1990年习仲勋退下来后，没有留在北京，而是南下深圳定居了整整11年半。深圳是习家经济利益的根据地，是大姐齐乔乔、弟弟习远平深耕多年的大本营。张俊从1985年来到深圳，在这个习家城里摸爬滚打，如果他没有献上投名状，心甘情愿做那只代持资产的白手套，他凭什么能搞到70亿？2016年那一波反腐，安邦的吴晓辉判了18年，明天系的肖建华判了13年，海航的陈峰锒铛入狱，那些前朝权贵的白手套被杀得血流成河，唯独张俊关了6年半避风头，然后原封不动地拿回了1000亿帝国。因为他是自己人的手套，主子扫平障碍后，洗干净的手套还要拿出来继续干活。而张俊复出后干的第一件大活，就直接要了费东斌的命。朋友们，在我们继续拆解这场惊心动魄的权力博弈之前，请允许我插播一条重要的消息。做时政节目需要大量的调查与精力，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陪伴与支持。今天也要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咱们的老朋友普瑞堂正在庆祝玄宝黑参全球销售10周年的感恩回馈活动。如果您平时工作压力大，或者想给家里的长辈一份心意，现在是最好的机会。从3月28日到4月19日，普瑞堂推出了10年一遇的重磅福利，只要在下单时输入江峰的专属优惠码 JF， 不仅能享受全球包邮，活动期间还有2个惊喜。第一，每满500美元就送2颗珍贵的原参，买的越多送的越多。第二，如果您单笔购满3000美元，除了送您12颗原参，还会额外加赠1颗极其稀有的特级黑参原参。好东西，懂的人自然懂。请大家点击影片下方的链接查看详情，用实际行动支持江峰。好了，广告结束，我们言归正传，看看张俊出山后是如何替某人砸下那62亿真金白银的。重新出山的张俊蛰伏了2年多，终于在2025年5月出手了。他动用富德系的资金，一口气砸出62亿元，拿下了新疆首富孙广信旗下的上市公司广汇能源 15.03% 的股份，并承诺锁定5年，绝不减持。很多财经评论员说，这是一次正常的能源板块投资，这简直是胡扯。你去看广汇能源的财报，2022年净利润113亿，2023年跌到51亿，2024年断崖式暴跌到只剩29亿。公司账面上趴着近100亿的短期借款，现金流极度吃紧。但诡异的是，2024年赚了29亿，董事会竟然借钱发放了39亿的现金分红，这就是典型的吃干榨精。面对这样一家利润暴跌、债台高筑、疯狂抽血的公司，张俊主动溢价砸进去62亿，还把自己锁死5年，这用任何商业逻辑都解释不通。这不叫投资，这叫奉旨接盘。张俊买的根本不是什么股票，而是广汇能源手里捏着的一条命脉——红闹3铁路。这条铁路位于新疆哈密地区的闹毛湖矿区，那里是戈壁荒原，一年刮300天大风，但地下藏着超过60亿吨的优质露天富油煤，开采成本极低，大型挖掘机直接产，进口价每吨只要50块钱，这就是个露天印钞厂。但煤再便宜，运不出去也是废土。新疆首富孙广信当年急红了眼，一咬牙自己掏了108亿，建了这条全长625公里的红闹3铁路，直接接入国家干线兰新铁路，这是中国最长的民营铁路。2019年通车后，这条铁路赚疯了。2024年营收22亿，净利润7亿，运力成倍增长。但是这条铁路有一个胎里带的绝症，一个根本无解的矛盾：铁路的调度权。在中国，你民企自己修了铁路，要接入国家干线，行车调度、发车顺序就必须无条件服从国铁集团铁路局的安排，这叫全路一盘棋。国铁的逻辑很硬，干线运力紧张，国家任务优先，
你民营运煤车给我排队等着。广汇的逻辑更急，老子砸了100亿修铁路，你让我等着，我一天损失多少钱？随着江煤外运需求越来越大，这个矛盾白热化了。民营铁路觉得国铁吃拿卡要，国铁觉得民企账住有钱，强占国家资源，双方互不相让，僵局越结越深。而来打破这个僵局的，就是那个在铁路系统干了30年的老黄牛费东斌。费东斌1970年生，辽宁锦州汉子。他不是什么太子党，就是中国官僚体系里最典型的技术官僚。1991年长沙铁道学院毕业，从沈阳铁路局最底层的见习生干起。30年里，他走遍了青藏、北京、济南。2013年，他出任呼和浩特铁路局局长，这里正是管理新疆煤炭外运的核心枢纽。他太清楚红闹3铁路这块肥肉的斤两了。2022年9月，费东斌调回北京，出任国家铁路局局长，晋升副部级。坐上这个位置，费东斌满脑子装的不仅仅是体制内那套根深蒂固的专业逻辑，铁路是国家战略命脉，绝对不能被民营资本的逐利性绑架，更不能让民企利用地理优势卡国家能源的脖子。更要命的是什么？是政治站位啊！大家想想，当今皇上自打坐上龙椅以来，这10来年搞得最起劲的国策是什么？不就是国进民退吗？不就是把那些长得太胖的民营企业一个个按在地上摩擦，把资产收归国有吗？费东斌作为一个副部级大员，办公桌上天天摆着习思想2个确立，他天天在那儿认真学习，自认为已经把上意琢磨得透透的了。当红闹3铁路这个民企刺头跳出来跟国铁抢调度权的时候，费老局长估计在办公室里一拍大腿，这简直是送上门的政治业绩啊！坚决打击资本无序扩张，把民企手里的摇钱树、卡脖子的运输线收编进国家铁路网，这不是妥妥的深得皇上真传吗？这么干既维护了国铁的权威，又响应了党中央的号召。皇上看了这份奏折，还不得龙颜大悦，但他哪里知道，这就是当今中共习家天下最荒谬、最黑暗的吃人逻辑。皇上在台上喊着打击资本，那是为了打击别人的资本；皇上喊着国有化，那是为了把国家的钱和别人的钱神不知鬼不觉地进他们习家自己的口袋。费东斌，一个没有红色血脉、没有通天背景的技术官僚，天真的以为自己是在替国家看家护院，以为自己摸准了时代的脉搏，结果呢，一头撞碎在了皇亲国戚的专属保险柜上。这也是为什么现在中共官场里但凡有点脑子看透了这套把戏的官员，全都无比聪明地选择了躺平。因为在这种家天下的绞肉机体制里，你不干事，顶多开会的时候挨2句骂，可你要是像费东斌这样积极作为，做多错多，只要稍微不长眼，挡了哪位皇亲国戚的隐秘财路，那就是家破人亡的下场。所以当红闹3铁路与国铁调度权的矛盾摆在办公桌上时，自信满满、自以为站在政治正确制高点上的费东斌给出了一个充满铁老大霸气、教科书式的解决方案。你民营铁路不是牛吗？好，我不跟你吵，我动用国家的力量在你的旁边平行着再修一条国有铁路专线，把你这条运输通道强行纳入国家体系，引入国铁参与竞争，彻底打破你的垄断。朋友们，站在铁路监管的专业角度，站在维护国有资产安全的角度，费东斌的这个判断无懈可击，绝对是一个100%正确决定。作为一个按规矩办事的技术官僚，他以为自己是在为国家捍卫利益，他万万没有想到，在中国这片神奇的土地上，很多时候专业上的正确恰恰是政治上的找死。费东斌以为他在跟一个新疆的地方民营老板孙广信过招，但他根本没有察觉到，就在他紧锣密鼓推进这条平行国铁的时候，资本市场的暗流已经悄然涌动。2025年5月，张俊奉命带着62亿强势入场，接盘了广汇能源。这62亿不是买卖，
这是最高权力的白手套在戈壁滩上插下的一面王旗，这是在向所有人宣示主权。这条铁路，这个能源通道现在由我们接管了，这是皇家的买卖，闲杂人等退避三舍。而此时的费东斌还蒙在鼓里，他依然在倔强地推动着他的平行铁路计划。在费东斌的逻辑里，他要打破民企的垄断，但在张俊背后那位大人物的眼里，费东斌这是在动用国家机器公然砸他们家族的印钞机。你一个副部级的技术官僚，居然敢修一条铁路来抢天下第一家族的煤炭运力，这还了得？2条平行线就这样在2025年的初夏迎头相撞。这是一场毫无悬念的单方面屠杀，权力的推土机碾过来的时候，连一声喇叭都不会按，时间线卡得令人毛骨悚然。2025年5月，张俊的62亿刚刚落袋，皇权完成了对这条铁路的绝对控盘。不到1个月后，2025年6月5日，费东斌还在会议室里微笑着接待外宾，他对即将到来的灭顶之灾毫无察觉。7天后，6月12日，中纪委的专案组直接走进了他的办公室，没有任何预兆，没有任何转圜的余地。2年半的局长任期，31年的铁道生涯瞬间灰飞烟灭。半年后，官方通报出来了，开除党籍，开除公职。通报里罗列了一堆贪腐受贿的标准辞令，但在这套官样文章背后，真正要他命的原因，所有体制内的明白人都心照不宣。他太懂铁路了，但他太不懂政治了。时间来到了2026年，在遥远的新疆，哈密闹毛湖矿区的风依然在呼啸。没了费东斌和他那个碍眼的平行铁路计划，红闹3铁路彻底没有了调度上的阻碍。2024年，这条铁路全年运量同比飙升近40%。到了2025年上半年，运量轻松突破1300万吨。那条穿越戈壁的钢铁巨龙，每天满载着黑油油的煤炭，畅通无阻地驶入国家大动脉，向东向南源源不断地换成真金白银。这条铁路的生意好得让人发狂。张俊砸下去的那62亿正在如同印钞机一般稳定地将巨额利润输送到那个不可言说的账户里。而在北京的看守所里，50多岁的铁路老兵费东斌，头发全白，正坐在冰冷的水泥床上，等待着法院的最终宣判。他大概这辈子都想不通，自己明明是按规矩办事，为什么会落得如此下场？这就是当下的中国。朋友们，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期节目把这条带血的利益链条给您讲透了，听得还算过瘾，请务必帮我点个赞，订阅我们的频道。更重要的是，请把这个视频转发给您身边的朋友们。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